자세번째부분동词形容词기때문에第三部分是动词形容词기때문에那咱们看你们自己看吧好是第二部分的时候已经说过是吧这是动词形容词기때문에是吧因为动词形容词是吧这应该没问题是吧那咱们看例子바쁘기때문에못만나요바쁘기때문에못만나요바쁘다是忙然后못만나요就不能见面这个意思好那然后下一个학생이기때문에아직돈을못벌어요학생이기때문에아직돈을못벌어요자학생이다是吧是学生因为是学生아직是还不能挣钱这个意思돈을벌다是挣钱的意思那看练习휴일이다공원에사람이많아요자휴일이다휴일是休息日是休息日공원에사람이많아요공원是公园是吧사람이많아요人多那看这个怎么变呢휴일이기때문에공원에사람이많아요因为休息日공원人多那휴일이기때문에공원에사람이많아요是吧应该没问题那看오늘피곤하다일찍잘거예요오늘피곤하다일찍잘거예요看오늘是今天然后피곤하다是累然后일찍잘거예요일찍잘거예요일찍是早点잘거예요我要睡을거예요是吧我打算我要这个意思那这个怎么变오늘피곤하기때문에일찍잘거예요오늘피곤하기때문에일찍잘거예요应该没问题是吧자다음생일이다생일이다저녁에파티를해요저녁에파티를해요자생일이다是生日然后파티를해요那玩那个开一个聚会这个意思那看생일이기때문에저녁에파티를해요생일이기때문에저녁에파티를해요저녁是晚上是吧因为是生日我要开一个聚会这个意思是吧然后下一个돈을빌렸다돈을갚아야해요자돈是钱然后빌리다是称贷这个意思借款那돈을갚아야해요就是因为我们称贷那应该还款是吧还款那돈을갚다是还款这个意思那看돈을빌렸기때문에돈을갚아야해요돈을빌렸기때문에돈을갚아야해요这是아어여야하다这是我们下次讲过吧这是必须的意思好下一个살이쪘다살을빼야해요살이쪘다就我胖了然后살을빼야해요살을빼다是减肥是吧这也是아어여야하다这个我们下次吧那这个因为我胖了所以必须减肥得减肥这个意思那看살이쪘기때문에살을빼야해요살이쪘기때문에살을빼야해요잠깐만重新念一遍吧휴일이기때문에공원에사람이많아요
휴일이기때문에공원에사람이많아요然后下一个오늘피곤하기때문에일찍잘거예요오늘피곤하기때문에일찍잘거예요자세번째3번생일이기때문에저녁에파티를할거예요생일이기때문에저녁에파티를할거예요자네번째돈을빌렸기때문에돈을갚아야해요돈을빌렸기때문에돈을갚아야해요最后一个살이쪘기때문에살을빼야해요살이쪘기때문에살을빼야해요接下来看练习一样的자기념일이다然后선물을사야해요자기념일이다是기념일是纪念日이다是是吧是纪念日선물을사야해요선물是礼物然后사다是买是吧那뭐得买礼物나看기념일이기때문에선물을사야해요기념일이기때문에선물을사야해요明白了非常好나看그옷은비싸다못사요그옷은비싸다못사요자내제니프꽤못사요못是没能的意思那사요是买这就是买不起的意思那看그옷은비싸기때문에못사요그옷은비싸기때문에못사요자다음용돈을다썼다아르바이트를해요자용돈을다썼다용돈是零花钱然后다썼다다是多全部쓰다是哇好多意思是吧这是一个是苦还有一个是写那个写的时候写然后一个是使用用另外的意思到时候再说吧다썼다是吃光了这个意思花光了아르바이트를해요是아르바이트是打工해요是这那个아르바이트的动词那아르바이트를해요就是打工的意思那看용돈을다썼기때문에아르바이트를해요용돈을다썼기때문에아르바이트를해요非常好那자다음아침을못먹었다지금배고파요아침을못먹었다아침是早上还有早饭的意思是吧못먹었어요就是没吃早饭了지금배고파요지금是现在然后배고파요是饿是吧那看아침을못먹었기때문에지금배고파요아침을못먹었기때문에지금배고파요老师也是加油자다음오랫동안못봤다오랫동안못봤다보고싶어요보고싶어요看오랫동안是好久这个意思못봤다是没见过보고싶어요我想见这个意思那看오랫동안못봤기때문에보고싶어요오랫동안못봤기때문에보고싶어요应该没问题那咱们重新念一遍기념일이기때문에선물을사야해요기념일이기때문에선물을사야해요자다음그옷은비싸기때문에못사요그옷은비싸기때문에못사요자다음
용돈을다썼기때문에아르바이트를해요용돈을다썼기때문에아르바이트를해요자다음아침을못먹었기때문에배가고파요지금배가고파요나아침을못먹었기때문에지금배가고파요자쭈호이거다음오랫동안못봤기때문에보고싶어요오랫동안못봤기때문에보고싶어요非常好接下来看练习나친구가아파요然后같이병원에갔어요是吧친구가아프기때문에같이병원에갔어요와好朋友친구가아파요朋友同같이是一起병원에갔어요去了医院是吧好那咱们看第二个전화가없어요전화가없어요那전화是电话然后없어요是没有是吧那看전화가없어요핸드폰을샀어요我买了手机那한국어를잘해요是什么呀한국어是韩语然后잘해요是好我韩语好不是我韩语说得好然后最后一个화가났어요哇生气了这个意思那看전화가없어요应该适当的是핸드폰을샀어요是吧那看전화가없기때문에핸드폰을샀어요전화가없기때문에핸드폰을샀어요자다음세번째동생이제옷을입었어요자동생이弟弟或者是妹妹제옷是我的衣服입었어요是穿了是吧他那个穿我的衣服走了是吧出去玩了那这个我已经云豪的那个我昨天云豪因为我今天要穿衣服穿这件衣服但是我弟弟或者是妹妹老师的话应该弟弟吧然后女同学的话就是妹妹她今天哇没跟我说就已经穿走了是吧那这个时候我们生气啊会生气的那这个화가났어요是吧동생이제옷을입었기때문에화가났어요동생이제옷을입었기때문에화가났어요자好자最后一个한국에서오래살았어요자한국에서오래살았어요자한국에서在韩国오래长时间살았어요是住住过在韩国住过很长时间所以한국어를잘해요와羡慕呀是吧那한국에오래살았기때문에한국어를잘해요한국에오래살았기때문에한국어를잘해요没问题那咱们重新念一遍친구가아프기때문에같이병원에갔어요친구가아프기때문에같이병원에갔어요好자다음전화가없기때문에핸드폰을샀어요전화가없기때문에핸드폰을샀어요다음동생이제옷을입었기때문에화가났어요동생이제옷을입었기때문에화가났어요자最后一个한국에오래살았기때문에한국어를잘해요한국에오래살았기때문에한국어를잘해요第三部分结束了第三部分是动词形容词기때문에是吧因为这个动词这个形容词这个第二部分是名词是吧因为名词这个很简单名词的时候是直接加때문에然后
动词或者是形容词的时候是、哦、加一个 기 때문에 就可以、哦、你们好好用这个、这个语法就可以、哦、达到这个水平、哦、那个水平吧，不知道那个水平、哦、那咱们就、哦、第三部分就到这儿吧，然后第四部分见、嗯、자、哦、네번째부분시작하겠습니다。네번째부분은 못 동사然后동사지못하다、嗯、第四部分开始了。第四部分是、哦、못동词或者是、哦、동词지못하다。那看、嗯、你们自己看吧。这个、嗯、这个主要是否定的意思。那咱们先看、嗯、没能的意思呀。然后학교에못갔어요是吧？못동词，或者是가지못했어요。嗯，가다是吧？那看，못갔어요是가다的过去时是갔어요是吧？那看这个不是가지못했어요，就是가지못했어요。哦，后面变成哦，你们写的时候后面哦，那个哦，变成哦过去时就可以。那看。못먹었어요是吧？못먹었어요。嗯，然后먹지못했어요。먹지못했어요。哦，那咱们学过呀，那个안也是否定。那못和안有什么区别呢？咱们先看这个吧。那안是有能力，但是我不想做。哦，比如，嗯。안먹었어요是吧？刚才那个说的안먹었어요，就是哦，我家已经家里有米饭，还有方便面，还有面条，还有包子，但是我不想吃。这个时候안먹었어요，那看못是没有能力，现在哦条件是不能吃的，那看。那못먹었어요是吧？那就我没时间，或者是没有钱，或者是哦，妈妈不让我吃哦哦，这个原因造成的哦，那个哦的时候못먹었어요。那看밥안먹었어요，밥못먹었어요，刚才说的是吧？然后一번、三번、四번，공부안해요。공부못해요、啊、看공부안해요是、哦、我不想做，然后공부못해요是我、哦、不太好这个意思。那这个是、哦、这是惯用词。那공부못해요你、哦、比如有人问你学的怎么样、啊、我学的不好，就是공부못해요。那这个变成那个해요是变成过去式吧。那못안안했어요，공부안했어요，那就哦，昨天哦，我不学习了，我不想学习。然后못했어요，공부못했어요，是我昨天没时间哦，学习的意思。嗯，好，자마지막5번6번학교에안가요，然后학교에못가요，학교是学校是吧？에가다是去什么地方，那안가요是、啊、我不想去、哦哦、没必要去，所以不想去。那这个학교에못가요是、啊、我没时间、哦、老师不好意思，我今天、哦、不能参加、哦、去不了课，上不了课，这个时候못가요，所以、哦、说的时候、哦、应该清楚一点。嗯，因为哦，安和不，比如哦，你们像一个、哦、培训学校吧，那那个时候我跟老师说哦，오늘안가요，就是哦，那老师感觉哇、哦，这个为什么这个孩子为什么不来上课呢？哦、出去玩嘛。那这个학교에못가요，那就老师感觉啊、哦，他有什么事儿，所以不能来。那我可以理解他吧，哦，明白了。那好，咱们继续学못，哦，지못하다。
가다哦是去是吧那这个못가다或者是가지못하다是吧못가다가지못하다然后하다是做是吧什么什么하다운동하다청소하다요리하다是吧공부하다哦好那하아못하다못하다然后하지못하다하지못하다哦这个하다是哦하다刚才也是说的哦공부못하다是吧这个하다是哦那个哦那个하다的时候못하다哦是哦我做的不好这个意思哦也有这个意思哦那所以哦我应该你们应该没能做那就못哦했다或者是못할거예요我应该这样说呀好那다음부르다哦부르다是有两个意思就是叫然后一个是唱歌的唱哦我名叫什么的叫还有哦唱歌的啊那个唱哦两个意思那看哦못부르다못부르다然后부르지못하다부르지못하다好那继续잠자다哦잠자다就是잠是睡然后那个哦啊잠是觉然后자다是睡是吧睡觉哦这个意思那看잠못자다哦你们注意就是잠是宾语然后자다是动词所以못应该动词的前面、哦、放在动词的前面那看什么什么하다是吧刚才学的운동하다是吧那못운동하다不是못운동하다就是운동못하다、哦、这是正确的那看잠자지못하다、哦、잠자지못하다、哦、没睡好这个意思那看참석하다참석하다是出席那참석哦先看참석못하다是吧참석못하다然后下一个是哦참석하지못하다참석하지못하다哦非常好那下一个是놀다자놀다就是玩儿那看못놀다못놀다然后下一个是놀지못하다놀지못하다나看못놀다有一个另外的意思我不会玩哦不会玩的意思那看我会玩是잘놀다然后못놀다好나看哦他不会做什么呢看先看不能吃米饭是吧婴儿一般哦喝那个糊糊是之类的是吧나看밥을먹지못해요밥을먹지못해요或者是밥을못먹어요밥을못먹어요是吧好那下一个是不会说话、哦、不会说话是吧、哦、那말을하지못해요말을하지못해요或者是말을못해요말을못해요好那下一个这是鸡呀、啊、这是公的是吧熊的那他有帽子是吧、哦、我不知道他那个名叫什么、哦、他就是、哦、熊的那看是不是先不能飞飞是날다、哦、那看날지못해요날지못해요或者是못날아요못날아요明白了然后最后一个不能下蛋、哦、下蛋这个怎么说呀、哦、蛋是알然后下是本来是下面是吧这是、哦、生孩子一样낳다就是生或是下这个意思那看알을낳지못해요、哦、알을낳지못해요或者是、哦알을못낳아요알을못낳아요
第十四讲结束了啊，咱们第十四讲学第二部分学了啊，名词때문에，啊，名词因为名词，然后第三部分是名词啊，动词形容词기때문에是吧？哦，就是动那因为动词和形容词，然后啊，刚才学的第四部分是哦，뭐动词，动词기못하다，是吧？第四部分学了안和뭐的区别是吧，哦，你们正确用这个안和뭐就哦，韩国人感觉哇他学得很好呀，哦，学得很不错，所以你们哦，好好学习好好复习，然后咱们第十五课见吧，第十五课哦，第十五讲是综合练习是吧，哦，你们好好心理准备。那咱们就到这儿吧，今天，大家辛苦了，수고하셨습니다。